这恐怕是祖国人打自己人最狠的一次。面对把自己甩在身后的火车头，他脑子里只剩一件事，就是亲手把这个叛徒杀掉。偏偏就在这紧要关头，前方路面又冒出一名路人。也正是这一摔，让祖国人抓住了机会。他捏着火车头的脖子按在树上，显然此时他已经动了杀心。大家好，我是专门讲科幻电影的虎猫。无数人期盼已久的黑袍纠察队第5季依旧炸裂。为了更好的理解剧情，在正式开始之前，我们先来回顾下上一季。格雷斯作为黑袍小队的元老，去探望重病住院的屠夫时，恰好看到莱恩也在那里。他本想说服对方倒戈，却没想到谈判过程中，莱恩突然受到祖国人言语刺激，情绪失控的他将格雷斯当场射杀，而这也彻底击碎了他与屠夫和解的希望。与此同时，祖国人揭穿了纽曼的超人类身份，瞬间引爆政治危机。无奈之下，纽曼只能向黑袍小队求助，结果还没等开口，就被屠夫胸前长出的触手撕成2半。不仅如此，屠夫还抢走了法兰奇研制的超人类杀灭病毒，与黑袍小队彻底决裂。纽曼死后，新总统正式上任，而他做的第一件事就是将超能力者指挥权交给祖国人。之后，祖国人公开喊话，称黑袍小队无论躲到哪里，都会想办法将他们彻底除掉。后来，小队大部分成员被抓捕，沦为沃特公司的阶下囚，只有星光和火车头侥幸逃脱。而刚刚播出的第5季就是从这里开始的。这天，祖国人在众人的欢呼声中缓缓走上舞台，主持沃特1年1度的股东大会。期间，他不停嘲讽星光追随者，说他们肆意妄为，谋杀多人。可就在他慷慨激昂的演讲时，身后的大屏幕却出现异常。All of you, stay back! You stay the fuck back or I'll laser you, goddammit! I'll laser every fucking one of you! 视频一出，台下顿时鸦雀无声。祖国人见状直接不装了，立刻亮出镭射眼，准备杀人灭口。千钧一发之际，智者伸手拦下了他，示意祖国人不要冲动。发布会过后，他为了维护祖国人的形象，立刻开直播澄清此事，说视频里的人物是人工智能生成的。甚至还特意找来网红将视频改编成段子发到网上。与此同时，自从纽曼被杀后，艾什利就被推上了副总统的位置。在新闻发布会上，他公开表示那段视频是虚假宣传。既然白宫都这么说了，那民众这边也只能就此作罢。由于公关比较及时，沃特集团除了股价下降半个百分点之外，几乎没有受到任何影响。可祖国人对此并不满意。虽然危机暂时解除了，但他觉得智者抢走了自己的风头，而且此前所有骂名都要让他一个人背负。I was humiliated! Anyone can smile for the pollsters, sure, but millions of them are still Starlighters in their hearts. You know what's gonna make me happy? I think I'll be happy when Starlight and William Butcher are corpses. 为了将这2人引出来，祖国人决定让智者放出消息，说3天之后将当众处决修一、马文和法兰奇。等星光和屠夫出现，他再将几人一网打尽。镜头一转来到47号自由营，法兰奇他们正式被关在这里。虽然周围到处都是机枪手，但法兰奇却生活的悠哉悠哉，每天戴着耳机四处闲逛，就连自己被人盯上都不知道。好在关键时刻，修一及时出手将对方踹飞，他这才没有遭到暗算。可这里毕竟是祖国人的地盘，想要随心所欲根本不可能。随后，法兰奇找到马文，想跟对方商量怎么才能逃出去。谁让话音刚落，就听到窗外传来一阵惨叫声。显然，那个被打死的正是逃跑时被抓包的倒霉蛋。可即便是这样，还是有人不死心的想要越狱，结果下一秒就悲剧了。而在遥远的英国伦敦，屠夫敲响了父亲家的房门。Hello, Dad. You are a wanted man. What are you doing here? Thought I'd pop in. 从父子俩说话的语气不难看出，他们的关系并不好。父亲试图修复2人的关系，说自己没有几天可活了，可屠夫对此却毫不在乎，只因弟弟和母亲的死都是这个父亲一手造成的。I know.
So give me a good fucking laugh. Who says I wanna change? 与此同时，西梅子逃到了菲律宾马尼拉。这天晚上，他独自待在房间，突然听到窗外传来奇怪的响声。他下意识地走到窗前，不料下一秒，一个黑影就出现在他的身后。Boy, I ain't here for you, you dozy bin. They're after Frenchie. I know you don't trust me. The Frenchie's a dead man. We ain't got time to fuck about. 为了法兰奇的安危，西梅子决定相信屠夫一次。随后，两人一同找到了星光。让人意外的是，此前一直受失语症困扰的西梅子，此刻竟奇迹般的恢复了语言能力，这让星光震惊不已。简单寒暄过后，三人立刻切入正题。屠夫告诉星光，他公开的那段视频彻底激怒了祖国人，所以对方将在36小时后处决法兰奇、修伊和马文。听到这个消息，星光顿时坐不住了。可他们心里都十分清楚，这是祖国人故意设下的圈套。看着屠夫求人心切的样子，星光忍不住嘲讽对方，说以前怎么没见他想办法把法兰奇他们救出来。 You want Frenchie? You're still working on the virus, and you want his help. Now you gonna help us save the boys? 目标达成一致后，三人立刻聚在一起商量对策。屠夫发现自由营周围视野开阔，想要潜进去并非易事。 Leave that to me. I have someone we can call. 另一边，被关押的几人也听到了风声，得知自己即将被处决，他们瞬间意识到这是祖国人想把星光引出来。为了不让对方的诡计得逞，修一打算趁祖国人动手之前，暗中制作爆炸品逃离出去。而此时的祖国人正盯着那段视频，气得牙痒痒。特别是得知股东大会那天，正是星光潜入大楼暗中搞鬼。就在这时，深海和玄策走了进来。Should we come back? 看到这两个二货，祖国人更是气不打一处来，甚至将星光从大楼逃脱的事全部归咎到了他们身上。当听到祖国人怒斥星光，深海立刻顺着杆子往上爬，生怕这股火烧到自己身上。 Am I right? Always, sir. So then, why'd you let her get away? I was there, keeping eyes on the other side of the stage. Lap of the sun. And you haven't found A-Train. I mean, I know you're not. That would be suicidal. 随后，祖国人话锋一转，说自己跟舞台经理聊天时，得知对方曾给星光的帖子点过赞，而舞台经理的下场就是面前这具被拧掉头的尸体。警告完两人后，祖国人来到士兵男孩冷冻舱前，似乎在盘算着不为人知的阴谋。与此同时，智者找到副总统艾什利，并向他透露了一个惊人的消息。 He wants more Starlighters arrested as a Starlighter or posted defamatory things about Homelander. Made you fucking vice president. As long as you stay useful, don't worry. 面对祖国人的步步紧逼，星光和屠夫这边也没闲着，两人兵分两路，开始各自联系能帮上忙的人。为了顺利潜入自由营，屠夫找到一个外号蠕虫的超能力者，此人最擅长钻通地下通道，能神不知鬼不觉进入任何地方。而星光则专程去找到火车头，想请他在关键时刻帮忙把修一他们安全带出来。可火车头担心自己这样做会连累家人，所以犹豫再三后，他并没有答应星光的请求。被火车头拒绝后，星光和屠夫只能另想办法。而火车头则跑到海边小屋，对着哥哥开始倒苦水。可两人还没说上两句话，侄子就突然指着海面大喊起来。众人抬头一看，才发现是深海骑着鲨鱼往这边疾驰，显然是专程来抓火车头家人的。意识到情况不妙，火车头立刻安排哥哥和侄子离开，自己则留下来拖延时间。 Stop following my fucking family, man. Never gonna stop, bro. Homelander's orders. You know, I can see it. Look how terrified you are. You're so scared of Homelander, you don't even see what it's done to you. I'm not fucking scared. Yeah, I said the same thing. It's pathetic. You're pathetic. Sooner or later, I'm gonna get to your family. 此时的自由营内，几人正商量第二天的逃跑计划。可当修一回到宿舍，眼前的一幕却让他毛骨悚然。 Lanny, today marks 2 months. Every day I see people giving up, but not me. It's very, very sweet. 原来祖国人早就知道他们几人会想办法逃跑。
只是让修一无法接受的是，几个室友对此毫不知情，他们只会沦为这场博弈的牺牲品。看着修一优柔寡断的样子，祖国人实在想不明白星光到底为什么会看上他，甚至愿意冒着生命危险来救人。当天晚上，屠夫带着蠕虫来到自由营外围，直到这时蠕虫才反应过来自己要打洞的地方是沃特自由营。一想到祖国人可怕的样子，蠕虫被吓得转身就跑。无奈之下，星光只能用非常手段逼他就范。 So you're gonna dig us a hole, or I'll bury you in one. 没办法，蠕虫只能按要求照做，只是这打洞的方式实在有点特别。就这样，几人顺着地洞成功潜入自由营。可当他们来到修一的房间，才发现祖国人早已在此等候。Surprise! Welcome, William. And you. The gang is almost all here. 话音刚落，祖国人就用镭射眼贯穿了西梅子。不过好在他有复原能力，即便被劈成两半，也没有性命之忧。就在这时，祖国人察觉到屠夫心跳异常，这才知晓对方已经变成超人类。而就在他嘲讽屠夫的时候，丝毫没有注意到西梅子正紧紧盯着腕表上的时间，并偷偷向法兰奇等人传递信号。显然他们还有其他计划。接到信号后，众人立刻闭上双眼。紧接着，一道刺目的强光突然爆发，暂时刺瞎了祖国人的眼睛。趁此间隙，众人立刻从房间冲了出去。刹那间，屋外枪声大作，机枪手的火力瞬间将他们团团包围。更棘手的是，瞭望塔上有一名超能力者，可以做到让人体瞬间发生爆炸。屠夫见状，立刻冲了上去，用触手将他强行拖下塔楼。可就在他准备下死手时，祖国人的激光突然射来，直接斩断了屠夫一根触手。祖国人本打算乘胜追击，可奇怪的是，等他冲过去，却发现屠夫早已不见了踪影。无奈之下，他只能把目标换成修一，试图用他威胁屠夫现身。千钧一发之际，火车头及时赶到现场。在他极快的速度下，所有人的动作都像被定住一样。只见他飞速冲到守卫身边，卸掉了他们身上的武器，并在最后关头从祖国人手中救下了修一。看到这一幕，祖国人被气得暴跳如雷，甚至顾不上星光和屠夫，转身就对火车头展开了疯狂追杀。就在火车头拼命狂奔时，前方突然冒出个打电话的行人。为了避开对方，火车头只能紧急调转方向，一头冲进了马路对面的树林。随后祖国人也跟了上来，只是他没想到，火车头即便身陷险境，也丝毫没有低头认错的意思，甚至出言嘲讽，说他只是个一无是处的废物。Take away these powers. And what are you, huh? 这场惊心动魄的追逐战最终以火车头牺牲落下帷幕。火车头遇害身亡后，祖国人故技重施，将罪责全都推到了星光身上。随后他带着手下假惺惺地为火车头举办了追悼会。神父在现场借着悼念的由头当众煽动情绪，言辞狠厉地说星光是撒旦的使者。 No metaphors in this house. Starlight and her minions are literally possessed by demons. But we cast those demons out of this house. 随后他不断带动现场信众赞颂上帝，将追悼会的氛围推到了顶点。仪式过程中，祖国人似乎受到某种能量召唤，耳边忽然响起了母亲的声音。 追悼会结束后，祖国人独自留了下来。他站在火车头的灵柩前，低声为自己的所作所为辩解。I know my leadership style can be stern, but it's for your own good. You remember that girlfriend, Pop Fang, betrayed us both. What did I do? I gave you a chance, and you bit it. Why does this keep happening to me? I guess the strongest men are the most
与此同时，法兰奇等人被救出来后，屠夫带着他们来到一所废弃小学。别看它外面平平无奇，其实里面早已被改造成秘密实验室，专门用于研究哥多金大学的病毒。还记得上一季中纽曼的爱人萨米尔博士吗？他已经成功研制出一种号称能彻底杀死祖国人的病毒。屠夫千辛万苦找到他，就是为了早日干掉祖国人。不过萨米尔并不知道，当初是屠夫失控杀死了纽曼，不然他也不会出现在这里。When that cunt Homelander brutally murdered him in cold blood. Samir? Hi, I'm Huey. I was friends with Vicky. I'm so sorry for your loss. 屠夫怕众人说漏嘴，直接把话题拉回核心，说萨米尔已经完成病毒的最终研发，只是目前还无法确定其杀伤范围。也就是说，这病毒可能不止杀死祖国人，而且会杀死所有超人类，包括在场的星光、喜美子和屠夫。所以在这之前，他们必须先做一次实战测试。众人商量之后，选定了少年英雄团体里的磐石。此人体重高达400多公斤，简直就是一座行走的大山。Which makes Rock-On the perfect lab rat. Indestructible, or nearly, almost as strong as Homelander. We nip him, twat him, bring him back here for a dose of kill juice. Lemon fucking squeezy. 敲定计划后，众人立刻行动起来。可修一始终无法认同这个疯狂的计划。一想到星光和喜美子也可能丧命，他的内心就开始动摇，还因此跟众人爆发激烈争吵。但星光却觉得用1万个超人类的生命挽救地上80亿的普通人，这是完全值得的交易。修一完全无法接受这种牺牲，更不认同由他们来决定别人的生死。争执过后，他独自找到星光，想跟对方好好谈谈，结果话还没说上2句，星光就直接堵住了他的嘴。而在隔壁房间里，喜美子正朝法兰奇大发雷霆。因为在刚刚的争执中，法兰奇明明知道喜美子也可能丧命，可他却没有为对方说一句话，这让喜美子十分不爽。 That was the only time I wanted to die. The pain. And you're okay with it? No. Everything I can about this pestilence, so I can protect you. You think that I would let anything take you away from me again?在法兰奇的低声安慰下，喜美子这才慢慢卸下心底的防备。就在众人将危机抛至脑后时，祖国人做出了一个惊人的举动。他来到士兵男孩的冷冻舱前，犹豫片刻后，还是亲手打开了舱门。他本以为释放了自己的生父，能从对方那里得到一丝慰藉，却没想到对方醒来的第一句话就让他瞬间陷入尴尬。Did you fuck me? No! Then what the fuck is this? I want you to find William Butcher.And you are the best. I need you to find him and report back. Can give you a proper comeback. I am Vought now. Me. I can even make you number 2 in the 7. You find William Butcher for me. All is forgiven. 此时的沃特会议室中，智者正号召大家全力抓捕星光支持者。可会议进行到一半，总统却以国库紧张为由，拒绝拨款建造更多自由营。就在双方为此争执不下时，祖国人带着士兵男孩闯入会场，当众宣布对方正式加入超英7人队。Steve, Soldier Boy's gonna need a full pardon. You know, treason. Consider it done, sir. Terrific. God damn. Since when could Soups teabag the president? Since me. 另一边，屠夫等人终于达成一致。这天，他们早早出发，来到少年英雄团体的据点门外，静静等待时机。等到里面其他成员离开后，众人迅速冲进去，将通讯切断。可当他们好不容易找到磐石，眼前的一幕却让所有人都愣住了。Putain de man, he really let himself go. Oh my God, asshole must weigh 30,000 pounds. Well, there ain't no way we can move him, even with the 3 of us.就在计划陷入僵局时，法兰奇提出了一个折中的方案，那就是在原地释放病毒，利用空气传播让磐石感染。可他们商量计划的时候，磐石在旁边听得清清楚楚。黑袍小队真的会如愿以偿吗？果不其然，正当他们准备行动时，磐石突然喷射出炽热的岩浆，差点砸中不远处的星光。这下局势再次变得紧张起来。更棘手的是，马文在楼上闲逛时，无意间发现有人正在直播，于是便悄悄趴在门口偷听，却不料他的踪迹竟被女人旁边的乌鸦发现。
Dare enter my dark domain? Fucking quiet! 楼下众人也陷入僵局。辛波在旁边玩手机时，看到新闻正在播报自己的追随者被捕，内心满是愧疚与自责，便忍不住向法兰奇倾诉心声。I told them that we were gonna make it out. Fucking easy for me to say I'm bulletproof. So this is why you do not care if the virus kills you. If I follow them, it's the only thing that makes sense. 法兰奇听后耐心的安慰，劝他只有好好活下去，才是对逝者最好的告慰。就在两人互诉衷肠时，马门把正在直播的乌鸦伯爵压了下来。星光见状，当即决定将他和磐石一起当病毒实验对象。另一边，沃特为了筹备资金变得愈发猖狂。他们竟然在抓捕星光追随者时，开始堂而皇之的拍摄广告，将其当作谋取利益的工具。屠夫等人回去取病毒的途中，刚好看到这荒诞的一幕。喜美子于心不忍，想下车帮忙，却被屠夫当场拦住。Help them and every suit within 500 miles will be up their arse within the hour. Kimiko, down. 等众人返回实验室，萨米尔已经将研制好的病毒小心翼翼地装进密封罐里。他反复强调，这款病毒极其脆弱，哪怕只是轻微的碰撞，都有可能导致罐体破裂。一旦发生意外，不仅地球上所有超能力者会丧命，就连人类都可能被威胁。Best not drop it, eh? Thank you so much. 随后，他们再次出发返回据点。可就在三人在车上商量接下来的具体行动时，意外却毫无征兆地发生了。好在关键时刻，修一及时将病毒瓶子攥回手中。可还没等他们缓过神来，士兵男孩便气势汹汹地朝这边逼近。而屠夫在看到对方的瞬间，脸上却露出了耐人寻味的神情。We wanted a guinea pig. Who better than Homelander's old man? 话音刚落，屠夫就推开车门走了下去。趁着两人打嘴仗的功夫，喜美子和修一趁机溜走，让屠夫留下来独自牵制士兵男孩。No, mate. Just you and me. I guess it's true. Be one of us now. 面对士兵男孩的挑衅，屠夫趁机挑拨离间，说自己手里有杀死超人类的病毒，而祖国人之所以派他来，就是害怕被病毒威胁到自身。屠夫故意言语刺激对方，然后趁士兵男孩分神之际，悄悄露出了长长的触手。两人激烈的打斗声很快惊动了不远处的两个超能者，两人闻声赶到现场，一眼便认出了士兵男孩的身份。Soldier Boy? What? You're a dead socialist. 随后，士兵男孩让两人立刻去追逃走的喜美子和修一，两人不敢违抗，当即动身前去追捕。而在打发走他们两人后，士兵男孩也当即转身，朝着屠夫逃走的方向追了上去。逃跑后的修一一边狂奔，一边打电话联系马文，告知对方士兵男孩现身的消息。可话还没说完，两个超能者就追上了他们。喜美子当即停下脚步，与猫女周旋，修一则被另一个带上高空，打算从这里直接将他扔下去。好在关键时刻，星光及时出现，将修一救下。这时屠夫也恰好赶到这里，众人不敢耽搁，立刻冲进了少年英雄团据点。士兵男孩见状，也毫不犹豫地跟了进去。修一拿着病毒瓶迅速躲进地下室，却不料被士兵男孩一把抓住。殊不知，这正是众人给他设下的陷阱。就在他以为自己掌控全局时，旁边的超能者和磐石突然口吐黑血。原来在刚才的混乱中，修一早就跟法兰奇调换了病毒瓶，真正的病毒早已在地下室悄然扩散。眼看计划成功，修一等人立刻戴上面罩撤离。士兵男孩刚想追击，脸上就冒出大量血红色疱疹。No. 见识到病毒的恐怖威力后，众人立刻封锁地下室，防止病毒泄露出来。为了安全起见，法兰奇提议超能者和普通人分开返程。可没人注意到的是，马文在得知乌鸦伯爵的遭遇后，竟心生恻隐，悄悄把人放了。修一等人回到实验室后，立刻找萨米尔检查身体状态，确认几人都没感染后，他们才敢近距离接触星光三人。
屠夫站在电脑前反复观看士兵男孩倒地的画面，脸上露出难以掩饰的快感。可有人欢喜有人忧，基维子看到地下室恐怖的画面，不由自主地联想到自己被杀死。法兰奇察觉到他的情绪，立刻来到房间安慰对方。Let's run away. We just need to find one so remote nobody will ever find us except to take you as far away from here as possible. 听到这番话，西梅子感动得热泪盈眶。可现在的他却不想逃避。I think this is how we make amends for the lives we've taken. I think we have to. 另一边，修一也在安慰星光，承诺会一直陪在他身边战斗，哪怕前路艰险，也绝不会让他独自面对，更不会变得像屠夫那样偏执。与此同时，沃特集团得知士兵男孩死讯后，立刻派深海前去封锁现场。这时，祖国人走了过来，深海见状忍不住上前献殷勤，夸赞对方有先见之明，让士兵男孩先去试探病毒威力。没想到却惹得祖国人勃然大怒。It should have been you. Sorry, leave. I was swimming. 深海走后，祖国人缓缓走到尸体前，露出了内心埋藏已久的痛苦。No. Not you two. Not you. Why does everyone keep leaving? 即使此刻的他，也不过是个渴望父爱的孩子。他放士兵男孩出来，也并非为了让对方替自己去死，而是想得到那份求之不得的关爱。可就在祖国人转身离开后，士兵男孩的尸体竟然自己坐了起来。难道他并没有真正死亡，甚至变异成了可怕的怪物？到这里，黑袍纠察队第5季前2集就告一段落。这一季最让观众意外的是，没有急着靠血浆和重口味炸场，开场也不再沉迷反英雄爽感，而是在不断削弱观众的安全距离。你很难再把它当成一部夸张的趣味作品，因为它越来越像现实的辩题。某种意义上，黑袍纠察队最锋利的地方，不是讽刺英雄会堕落，而是当大众开始享受服从，恶就不需要再伪装。屠夫一心要消灭所有超人类，到头来自己也变成了可怕的怪物。星光高举正义大旗，却也在默许牺牲，慢慢走向自己曾经最厌恶的极端。每个人都打着正确的旗号，做着互相伤害的事。这场所谓的终极决战，最后的赢家既不会是祖国人，也不会是黑袍小队，而是每一个人深入骨髓的疯狂，以及那个永远无法与自己和解的灵魂。第5季前2集拍出了末世共识的无力感。真正可怕的早已不是祖国人的超能力，而是整个社会开始主动适应它的暴政。感兴趣的朋友可以看一下原剧，大家有不同看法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更多精彩影片，让我们下期再见。